首先一开始呢，大家还是最关心的就是今天的本土案例有多少了，一样是破万，今天的确诊本土数是11974例，在各县市当中呢，新北市仍旧是最多的，但是数字跟昨天相比呢，它稍微降了一点，但数字蛮惊人的，还是有4095例。那么在台北市呢，则是排名第二，数字是有2702例。另外，今天的境外移入有130例，同时也增加了2例的死亡个案。这是今天指挥中心公布的最新本土确诊数。好，现在疫情持续紧绷，推荐给大家可以使用我们旺旺水神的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。如果您的空间比较大，大约有8坪的话，那么可以选择这一组。好，如果你会说你的空间比较小啊，推荐给大家另外一组80ml的容量的雾化器，在哪里购买呢？就是到我们快点购网站上头就能够买得到。